为什么要做创新？在当前激烈的国际竞争中，不创新则没有生存空间。大家都跟随创新的潮流，投入大量的资金，组建创新团队，开启创新项目。但是，因为创新方向不明确，企业文化不创新，没有人支持，没有系统的建设方案，没有人推动，所以大部分资金和努力都打了水漂。到底该怎么做创新？中国创新研究所 CII， 我们有来自全球实践经验丰富的国家外国专家局认证专家，华东地区首家国家外国专家局培训中心和美国创新学会共同授权的国际创新职业资格认证项目的特许培训机构，致力于整合全球最前沿的创新专业知识和本土创新最佳实践。在 CII 为客户设计和组织的综合创新项目中，企业对现有流程进行了诊断，并潜移默化地建立或优化了创新流程。员工接受系统化的培训，每一个知识点都直击要害，构建团队的竞争实力。实际项目中的挑战作为综合创新项目中的学习和讨论内容，让学习和实际落地无缝对接。在综合创新项目之后，能力提升可以量化评估，学习成果可以转化业绩，实际问题可以快速解决。 CII 还建立起开放式创新平台，在您遇到问题时能听取其他企业类似问题的最佳解决方案。您还能在这个全球创新的网络里找到志同道合的朋友，找到家的感觉。在中国，至今我们已经成为超过300家企业创新路上的忠实伙伴。在中国，超过3000企业里的创新者参与了由我们组织的活动，给出了广泛的好评。他们正在成为企业内部的创新明星，他们正在创造企业的辉煌。创新，我们永远在路上。中国创新研究所。